明天就是总统大选的投票日了。来看到综艺大姐大张小燕罕见的在脸书发文谈起了政治。她说呢，最近有流传一句话，就是你有你的选择，我有我的美德，但是在我们之间的友谊胜过一切。她说呢，常常让我困扰的是，一到选举的时候啊，一些亲朋好友之间就会感情撕裂。可是呢，选举是民主的象征，我们应该要尊重每一个人的选择。所以呢，她希望能够选出一个领导人，不要像是政客哈，只会说好听的话。希望他是一个好好做事的人哈。这个好好做事还特别的 hashtag 起来哈，重点好。另外他说，我希望能够选出一个领导人，不会让我的孩子去打仗，绝不能把宝岛变成战场。希望选择的这个领导人是从基层做起的，因为他才会知道一个国家的运行是所有基层人员那么一起努力完成的，会珍惜的。好，1月13号都应该要去投票，活在宝岛上，能够为自己的幸福投下深深的一票，是责任也是福气。好，尤其在最后呢，他 hashtag 有加上的好好做事，还有什么呢？他的图像里头写了一个 OK， 好，似乎也就是在挺侯友宜跟赵少康。好，这是我们看到张小燕呢，最近那么最新的在他的脸书上 po 文，很少见的谈到了政治，而且非常明确的比了一个 OK 的手势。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今天上午前往台中为国民党立委候选人站台，他在致辞的时候为公务人员叫屈，批评民进党政府将公务人员的退休金砍到都没有办法好好的过生活，也使得年轻人不敢进到公务体系，而民进党更破坏了公务体系，将政务官变成了酬庸的工具，像是流水席一样，一个换过一个。公务人都非常优秀，一辈子就奉献给国家，结果呢，民进党上来，第一个破坏了公务体制跟政府之间的信赖，因为他没有办法带动经济的发展，搞得年轻人低薪。那如果就创造一个精品的制度，把公务人员受到政府保障的年岗就给他砍了。你把他砍了，砍到楼地板面积，让他退休都没有办法过好生活，过一个生活。今天很多年轻优秀的年轻朋友想进到公务体系，结果呢，看到以前的优秀的公务人员，结果呢，他不敢进来，一个一个的离开。政府的运作最坚强的是公务人员，政务官像流水席一样，很多都是在民进党的用共过程当中，很多是酬庸的政治官、政治人物。为什么台湾的经济一直好？当年蒋经国先生，他是提拔优秀的公务人员来当政务官。你想想看，孙立贤、李国鼎、赵耀东，包括现代的萧万长，都是公务人员提升出来当政务官。今天侯友宜为公务人员叫屈，为民进党这几年用人事干预影响优秀的公务人员升迁以外，打击士气，更重要，没有好好的照顾公务人员。侯友宜一样在改变过程当中，我是公务人员，这十五岁进不出来，我一定提拔青年、优秀、专业、为国牺牲奉献、不受到政党影响、好好为中华民国、为台湾这块土地奉献的优质的公务人员。所以很多的政治政务官，不见得就是要用党派的政务官，我们提拔优秀的人来当政务官。赵少康呢，昨天晚上是前往了桃园坪镇为立委候选人吕玉玲造势，在场上赵少康就痛批民进党在路上的影片中，车上其实不只有蔡英文、赖清德跟萧美琴三个人，还有三哥，就是胎哥、歪哥跟猪哥。赵少康说呢，民进党拿到权力之后呢，连一连吃都不要了，所以呢，周六大家一定要出来用选票给民进党教训，用选票换人换党来做看看。
国民党侯康佩今天选前之夜晚上在新北板桥第一运动场登场，不过呢，原本在出席名单的前总统马英九后来却改为是没有邀请，也让支持者担心会不会影响到侯康佩的选情。而马英九今天有最新的回应，带您一起来了解。我没有接到邀请，接到邀请我当然会去。觉得蛮委屈的，因为自己还有花钱刊登广告。哦，不会不会，因为我们支持国民党的候选人是不会改变的。你加油打气就好了。讲话被扭曲，有没有需要还原什么？我的原意很清楚啊，两岸要避免战争，必须要建立互信，要建立互信，必须要对话交流。好，谢谢，就这个意思。谢谢，谢谢。马英九被问到是不是他的专访讲到了两岸关系要相信习近平遭到了曲解，他再次的重申他的原意呢是两岸要避免战争，必须要建立互信，建立互信必须要对话交流。而对于晚上的选前之夜他没有受到邀请，马英九说不会觉得委屈，支持国民党候选人的心是不会改变的。选战倒数计时，前高雄市长韩国瑜亲赴了苗栗替自家立委助选，一到了现场呢，他也热情的领唱夜袭，现场的气氛非常的热情。韩国瑜呢也痛批民进党八年来只做了一件事，就是贪污，就连创党元老都看不下去，呼吁乡亲要集中选票来翻转台湾的未来。最关心我们的韩国瑜。选战最后倒数，前高雄市长韩国瑜亲赴苗栗助选，民众疯狂挥舞国旗，韩总一来领唱夜袭，气氛嗨到最高点。既往的幽默，今晚是他助讲第111场，痛批民进党八年来只做了一件事。八年只有做了一件事，就是贪污，不停的贪污，狠狠的贪，不要命的贪，不要脸的贪。要翻转台湾，唯一机会就是政党轮替，恳请乡亲集中选票。这场选战除了为政党，更是为自己与下一代的未来。民进党的爸爸是谁啊？帮民进党取名字的是谁啊？前立法委员林正杰。林正杰怎么说民进党？没有看到这么无法无天、贪污无耻的政党。这政党有多离谱，就连民进党创党元老都看不下去，想要安居乐业，务必投下正确选择。民进党的爸爸都看不下去。另外，我们民进党创党大佬许国泰，他现在公开说什么？真后悔啊！当年帮助民进党成立，一手催生。建立的民进党二次执政会贪污腐败的这么严重，蓝营战到最后一刻，希望赢得这场选战，翻转台湾未来。记者钟成良、范雅乔苗栗报道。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